这是啥呀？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葵。今天呢，咱们接上一节来玩盖茨的胆小鬼形态的表盘 BB 喽。可能有些同学对这个表盘陌生。那么今天呢，咱就来说一说这个表盘出自于哪里。这个表盘呢，出自于 TV 君的超战斗 DVD， 假面骑士超胆小的胆小鬼盖茨，这就属于是一个小番外了。这个看着非常喜感的这个表情包呢，就是出自于这个番外片里的结尾。这个铺垫剧情咱就不讲了，咱们来着重的讲一下这个表盘是怎么形成的。话说这天盖茨在这所废弃的学校天台上，和这两位看着像使节者，实际上是幽灵的姐弟召唤出来的异类灵骑战斗的时候，这个黑天的氛围在映衬着这个异类骑士英俊的脸庞。这个时候盖茨已经被吓破胆了，你这双手双脚都在抖啊，兄弟！就在这个时候，灵骑的表盘对盖茨的胆小产生了反应，变成了新的表盘，这个就是胆小鬼装甲。OK， 点到为止。你们都想听我说特摄，那咱们就浅说一下啊。这个表盘的包装呢，设计的也是非常的有喜感。看盖茨这个销魂的表情不是这个销魂的体态，确确实实是被吓到了。在这个礼盒里呢，其实还有一本小书，里面呢有这个 DVD 的一些剧照什么的。咱们直接跳到最后看最后一张，是不是又解锁了新的表情包呢？开一箱，小心价值不到200的表盘子，这就没了。你别说这么大个盒子，连点泡沫纸都不给你啊，就一个袋子，里面是表盘和说明书。不得不说，这个蓝色确实是很有质感。抛开颜色来说，确实是有点眼熟。都说是换色表盘，咱们拿 Ghost 来看一下。它和灵骑也不像拿盖茨表盘这么一对比，这不就真像了吗？话说这个盖茨表盘确实是吃灰很久了，你看。那么 OK， 接下来咱们听音效。行，意料之中，这不是水时长这不实况类型的吗？你奎哥跟你玩的就是真实，没电池就是没电池。做这个表盘之前，我没有看过任何博主的测评视频，为的就是看一下这个表盘有没有什么特殊的音效这就循环了，没有了。你好歹把这个音效给我收录进去也行啊，我可喜欢这个音效了，挺可爱的。OK 吧，上腰带联动一下。它明明和盖茨表盘的触点不一样为什么都会识别成盖茨？插入。那么 OK 十分感谢大家支持，十分感谢各位彦祖的支持。如果大家能3连一下，那就再好不过了呀。本集胆小鬼表盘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不行，这个位置不是给你做的